随便画答，将你随便画古风，随意自在。月亮出来了，接着把考的不好试卷撕了。站浅灰、深灰、白色画山，一座两座三座山，近景悬崖可以画细点。今天的主角红衣古风闪亮登场，老师最喜欢的飘带迎风飘来了，小数学牙一衬托，衣服简单，一看就会的古风就完成了。